宠物用品工厂如何用 TikTok 疯狂收割？来看看是怎么操作的。近期 TK 热门单品是狗狗洗脚器，在 TikTok 上输入关键词 Pet Door， 可以看到大量分享狗狗宠物的博主。这些博主不就是我们的精准客户吗？把关键词 Pet Door 丢进工具里，用工具把这些精准客户筛选出来，再通过黑科技推送你的爆款狗狗洗脚器产品，询盘就这样来咯。